芬尼斯为这里带来了团结的力量。在试炼中，我看到你们一起为芬尼斯加油，我看到阿瑞斯和雅典娜和平相处，我看到阿弗洛狄特和那个赫什么来着，就你铁匠，我看到你们终于不吵嘴了，我看到赫尔墨斯也开始关心恶作剧以外的正事了，我看到你们一起帮芬尼斯抵挡我的闪电，我看到了团结。芬尼斯，团结之神，你成功赢得了众神殿核心圈的一席之地，你的职责将是掌管这世界的和谐与团结。谢谢你，父亲，我真是太开心了。不过你真的有必要用闪电劈我来让大家团结吗？哦，没这必要，团建有好多种呢，但你懂的，我乐意。好了，茶歇结束，众神请归位。谁给芬尼斯找把椅子？有你在真是太好了，你真的非同一般，芬尼斯。